兄弟姐妹，大家平安。平安。很高兴我们今天又来敬拜神，来到神的殿中，因为他是我们的主，他与我们同在，他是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。我们要将一切荣耀归给我们在天上的父。他不但是万王之王、万主之主，他也是平安的王。将荣耀跟哈利路亚的声音归到他的身上，因为他配得。阿门。让我们一起来唱这首《万王之王》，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快起来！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耶稣平安之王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耶稣平安之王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耶稣平安之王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耶稣平安之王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荣耀。哈利路亚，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耶稣平安之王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耶稣平安之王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万王之王，万主之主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耶稣平安之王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耶稣平安之王，荣耀，哈利路亚！哈利路亚！阿门！哈利路亚！再大声一点！哈利路亚！那给我们的神来掌声，因为他配得。要拍手就大大的拍，为什么？因为神配得我们的掌声，他非常的配得。哈利路亚！他造我们，人到底算什么？为什么他造我们？他还对我们这么好，我们算什么？这2天晚上，我们都会看到外面的星、月亮，这是神所创造的，是否配得我们去颂赞他，去赞美他？如果我们的神配得，那我们就不要吝啬，我们要给出去，因为他是完全的给我们，我们就大大的给出去。神顾念我们，他是全地之主，我们都来敬拜他，将一切荣耀颂赞归给这一个为我们做了一切的神。让我们的一生就是为他活，为了荣耀他来活，为了荣耀他，为了荣耀他。我看你指头所造的天，凭你所陈设的月亮星宿，你的荣耀彰显于天。哦，主啊，人算什么？你竟不念他。哦，主啊，人算什么？你竟眷顾他。我观看你指头所造的天，
只为单单荣耀他。我的一生只为单单荣耀他。我们的一生愿意只为神而活吗？如果你愿意把手放在你的心上，跟神说：我这一生被你所造，我愿意为你而活，我愿意为你的荣耀而存在，我愿意在这个世上做你所喜悦的事，成为你所喜悦的器皿。我们算什么？既然被你眷顾，被你所爱。你叫他比天使微小一点，你赐他荣耀尊贵为冠冕，你派他管理一切，使万物服在他脚下。主啊，人算什么？你竟眷顾。让我们用谦卑的心来唱。你叫他比天使微小一点，并赐他荣耀尊贵为冠冕。你派他管理一切，使万物服在他脚下。哦，主啊，人算什么？你竟眷恋他。哦，主啊，人算什么？你竟眷顾他。你叫他，你叫他比天使微小一点，并赐他荣耀尊贵为冠冕。你派他管理一切，使万物服在他脚下。哦，主啊，人算什么？你竟顾念他。哦，主啊，人算什么？你竟眷顾他。全地之主，全地之主是耶和华，万民都当来敬拜他，荣耀颂赞都归于他。我的一生只为单单荣耀他，我的一生只为单单荣耀他。全地之主，全地之主是耶和华，万民都当来敬拜他，荣耀颂赞都归于他。我的一生只为单单荣耀他，我的一生只为单单荣耀他。让我们的一生只为了单单荣耀我们的神，因为他是荣耀的主，因为他配的，他是我们生命中的长腿叔叔。长腿叔叔在哪里？在我们的生活。诗篇139篇，他说：耶和华，你已鉴察我，认识我。我坐下，我起来，你都晓得。你从远处知道我的意念，我喜怒，我躺卧，你也深知我一切所行的。耶和华，我舌头上的话，你没有一句不知道的。在我前后环绕我，并按手在我的身上。这样的知识奇妙，是我所不能测的。我往哪里去躲避你的灵？我往哪里逃躲避你的面？我若升到天上，你在那里；我若下在阴间下榻，你也在那里。我若展开清晨的翅膀，飞到海极居住，就是在那里，你的手必引导我，你的右手也必扶持我。我们带着多少的信心来跟随我们的神呢？
要依靠神。当我忧伤失望，你是我的盼望，让我靠在你背膀，你要我学会坚强。当我失落沮丧，你是我的阳光，让你站在我身旁，所有难都能承担。你永远是我避风的港湾，生命里有你，我就充满力量。你永远是我黑暗的亮光，生活中有你，我就不再失去方向。当我转个弯，发现你在我身旁，时时看着我，处处为我想。当我转个弯，原来我就在天堂，有你与我同在，你是我的盼望，与你一起飞翔。当我们忧伤失望，当我忧伤失望，你是我的盼望，让我靠在你背膀，你要我学会坚强。当我失落沮丧，当我失落沮丧，你是我的阳光，你是我的阳光，让你站在我身旁，所有患难都能承担。你永远是我避风的港湾，生命里有你，我就充满力量。你永远是我黑暗的亮光，生活中有你，我就不再失去方向。当我转个弯，发现你在我身旁，时时看着我，处处为我想。当我转个弯，原来我就在天堂，有你与我同在，你是我的盼望，与你一起飞翔。神是我们的长腿叔叔，他与我们一起飞翔，他时时与我们同在。阿门。按这位起立来唱信诗第310首 A 调。人生苦苦叫乱无停，